大家好，我是藤真。底下这台是微星的 GP622Q1。那这一位客户，他说他笔电用到一段时间，然后整个机器在震动，然后应该是 CPU 的风扇异音造成的。好，那我们来听一下这个声音哈。我们先看目前烧机方 Mark 烧机的时间，3分现在已经4分了，最高温度已经80。我们看 Hard Monitor 侦测的温度，现在是 CPU 最高的温度是81，然后 GPU 是80，它的读显是 GeForce GTX 950M。现在目前的环境温度是23度。好，我们来听一下。可以听到 CPU 的声音有一点不顺畅，有一点点摩擦到的声音。好，我们做个记录，那到时候我们整理后会再录制一下影片，然后做比对。客户端呢是说他突然遇到风扇转动的时候产生的声音非常大声，然后整个机器呢都在震动。这其实也是有案例这样子的，只是我们做个记录一下。我们目前听到的声音是这样子。好，以上就分享到这里。